9月23号，以运河上的京杭对话，共建共享新未来为主题的2020中国大运河文化带京杭对话在北京开幕。国内外政产学研各界嘉宾共同为中国大运河文化带建设建言献策，为保护好、传承好、利用好大运河世界文化遗产之招，共同擦亮大运河世界文化名片。北京市委常委、宣传部长杜飞进在开幕式致辞中强调，要在国家总体规划指导下，加强统筹协调、创新管理体制，扎实推进大运河文化带建设，全力保护好、传承好、利用好大运河这一宝贵遗产。去年，首届对话活动在杭州成功举办，促成了四大成果。今年，北京作为东道主，将以首善标准做好服务保障，努力推动产生更多成果，并促其转化落地。杭州码头装大米，一千拉到北京城。浙江省委常委、宣传部长朱国贤在活动上表示，中国大运河上的古时俗语道出了两座城市以河为媒形成的历史渊源。他说，今后要以大运河京杭对话为契机，进一步加强京浙京杭之间的资源共享、项目共创和人才共育，让古老的运河焕发出新的生机和活力。治河者不以山海为源，我们要以大运河京杭对话为契机，进一步加强京浙京杭之间的资源共享、项目共创和人才共育，让古老的运河焕发出新的生机和活力。大运河是祖先留下的宝贵遗产，是流动的文化。杭州市委副书记、市长刘鑫表示，未来要把中国大运河打造成为文化同心、经济共建、科技共创、幸福共享的综合型纽带和桥梁，让大运河真正成为人民的运河。我们沿河的城市都是各具特色，成为我们祖国大家庭百花齐放的璀璨明珠。所以这样的一个对话平台，正是联系运河所有城市、所有百姓的幸福之河，更是一个合作交流的重大平台。中国新闻社社长陈陆军表示，中国大运河既是中华大地物流交通的大动脉，也是中华文化交流交融的主渠道。作为世界运河文化中的独具特色的重要一极，中国大运河理应发挥其更加积极而独特的作用。大运河自古以来就是千年商道，以河为线，以城为珠，通而不同，有着鲜明的开放性基因。大运河文化能够以包容开放的姿态应对复杂的外部环境，以全人类都能感受的文化语言促进交流互鉴，实现互融互通，建设全球化的大运河。当天活动现场，北京市文化和旅游局、浙江省文化和旅游厅签订了北京浙江文旅高质量发展合作框架协议，北京银行、杭州银行共同发布了中国大运河文化带文化金融产品。北京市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浙江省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杭州市人民政府、中国新闻社以及世界运河历史文化城市合作组织共同签署了中国大运河文化带京杭对话五方合作机制框架协议，为推动大运河文化保护传承和利用工作落到实处，号召各方参与大运河共建。当天还发出共建共享大运河文化倡议。此次京杭对话活动由北京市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浙江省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杭州市人民政府、中国新闻社共同主办。